酒香不怕巷子深，好饭从来不怕晚，先胖不算胖，后胖压他炕。张颂文老师终于还是等来了他一个有分量的奖项，就是他在大年初一晚上央视第二届电视剧盛典上面和胡歌一起拿到了年度男演员的称号。年度男演员就应该相当于这个盛典的视帝吧，这个奖是非常有分量的啊。虽然这个央视电视剧盛典才是第二届，但是他的从一开始他的规格就是非常高的啊。他是中国广播电视总台啊搞的这么一个奖项啊，要知道央视啊、央广啊，这都是在总台下面的啊。所以你看现在春节晚会他们都说啊，这里是总台的春晚啊，他们不再说是央视了啊，因为这是因为级别是不一样的。这个奖是在一月份就颁了啊，当时我们其实都已经知道结果，因为现场毕竟会有信息透露出来，但是等于是到了大年初一的晚上才官宣。那等于是中间隔了很长时间啊，因为他不官宣，所以做自媒体的呢也不方便公开说啊获了什么大奖。那到大年初一晚上啊，终于这个奖项被宣布出来了啊。我为什么等了好几天到初五才发？因为我一直在纠结这个是整个的这个奖，是把这个整个的这个奖说一下呢，还是分开说啊？纠结了好几天。再一个是我这回回来我忘了戴张颂文的小皮帽啊，总觉得不戴着小皮帽说呢，好像有点缺了什么。但是这转眼都初五了啊，你要等到我回到北京再录，那就已经过去时间太长了。张颂文这次拿的这个奖非常的有分量，而且由于这一次的颁奖典礼可以说是星光璀璨啊，有很多这个老前辈啊，这个当红的明星、当红的电视剧的剧组啊、导演啊、制片人啊都来到了现场，所以这次张颂文在他的发言里头啊，就非常的谦恭，非常的低调，然后发言时间很短，很精辟。获得年度男演员荣誉的是胡歌、张颂文。今天的观众他们认可的是一个演员对一个角色的付出，希望2024年我们春节愉快。我是演员张颂文。破圈走入大众视野的电视剧狂飙也非常多的肯定啊，狂飙拿到了年度电视剧啊六个之一，然后还拿到了年度融合传播电视剧大奖啊，然后狂飙的导演徐纪周还拿到了最佳导演啊，可以说是啊得到了非常大的肯定。那作为从去年火到今年的一部电视剧啊，狂飙得到了他应有的肯定。这次我还是非常的为张颂文老师高兴的啊，因为过去的一年大家都在等着他的新作品上映啊，那除了在几部电影里头有配角啊或者客串的出现啊，他真正单纲主演的不管是电视剧还是电影都没有上映，所以等的大家是望眼欲穿啊。张颂文这一年除了拍了几个广告啊，参加了一些活动，就是一直在拍戏拍戏拍戏。虽然他自己说这是他最喜欢的状态，但是谁不想在银幕上在电影院里尽快看见他呢？我几乎每一天都有人问我啊，孤舟什么时候上？我真的不知道啊。之前传的2月21号也不靠谱，大家不要相信啊。不过没关系啊，不过没关系，这就是张颂文啊，他不在乎等多久，这个戏拍出来啊，他早晚会播出来，播出来的时候我们看就好了。张颂文也是一部戏一部戏的在认真的拍啊，至于拿不拿奖，他也一直是很淡然很随缘的。当你放下这种我执，当你有了这种淡然的心态，你去做你热爱的事情的时候，有些美好就会不经意而至。那我希望这次央视电视剧盛典年度男演员这样的大奖啊，能给张颂文后面的演艺生涯带来更多的机会和机遇。那在电视剧领域，张颂文的奖项已经不少了，我还是希望他能尽快的拍好电影，跟优秀的团队合作啊，在电影领域啊实现他的影帝梦。